辣椒面，如果人多的话，你们要去选个200片哈，人多选个200片，200片到手的话，它有4包豆干，5包辣椒面啊，所以人多选个200片，它划算一点。喜欢嫩的，你们就去买3号链接的爆浆啊，爆浆12块9 100片，买爆浆也是给你们送辣椒面，姐妹们哈，买爆浆也是给你们送辣椒面，所以你们喜欢嫩的买3号，喜欢有折金买1号，如果都喜欢一起带回家，我们一个包裹发货哈。1号、3号一起打包发走的哈，现在加辣椒面嘛，加辣椒面，那我们加辣椒面，先把辣椒面加起来哈，可以了。李公子要疯了哈，加辣椒面哈，把辣椒面加上。哦哟，姨妈吃大洋芋啊，娘娘大洋芋不能拿走哎，娘娘在这吃，在这吃，吃完再走，吃完再走，真的。只能在这吃啊，只能在这吃，吃完了再走。回来。姨妈，你不请讲我收钱了哈。只能再吃才可以吃哦。请问炸好了中间空的那款？是的，炸好了中间是起分层、起蜂窝状哈，起分层、起蜂窝状，不含油的哈，一点都不含油。拿回家去的话，这个豆干油炸。以后我们大洋芋1块钱一个哈，辣子也1块钱一个，不2块钱一个，2块钱一个烤个洋芋哈。姨妈估计就是为了等那个大洋芋，姨妈携着大洋芋跑路了，携了一个大洋芋跑路了哈，携了个8角钱的大洋芋跑路了哈，早有预谋了哈。现在炸的1号哈，浙江要卖4块钱一个，好贵哦。但是我们贵州都要卖2块哈，浙江卖4块其实也正常哈。现在炸的是1号哈，现场直播哈，我们这个你看这么热闹的氛围，肯定是现场直播。一片片死喽啊，娘娘线，这种氛围只有现场的，一片片死哈。锅里面炸的豆干是讲解中1号链接哈，就站过来吃就可以嘛，娘娘不要闯进2片又走嘛，你们不要闯进又躲着后面去哈。吃过豆干们都站起吃，不要躲起吃嘛，躲起吃哪样的？多去吃，人家以为不要钱，闯进走的先给钱哈。他们以为我们豆干不香，你们还穿丢了哈。你们要吃给他们看，是真的吃下去了哈。骑着洋芋跑路了。他们是要拿多去吃。你们多去吃，他们以为你们啥穿水丢，以为我们这豆干吃不下去，穿水丢啊哈。现在讲的是1号哈，我们吃的辣椒面在2号链接哈，现场吃的是2号链接的微辣。2号链接辣椒面的话，它有中辣哈、中辣、微辣、特辣3个辣度。平时能吃小米辣度的，你们就去买个特辣；吃不了小米辣，买个中辣，买个微辣，都非常的好吃。辣椒面里面有茴香、花生、瓜子、芝麻、花椒、盐巴，所有的调料全部都加好了。拿回家去的话，开袋即食哈。这个是2号链接辣椒面的包装，这么大一袋的话是半斤有辣梅的麻辣辣椒面。我拿的是半斤，你们买的话可以直接买1斤哈，姐妹们买1斤，但是呢买2个辣度组合装，可以选中辣加微辣2种不同的辣度去组合哈。感谢下单哈，姐妹们感谢下单哈，感谢下单。50片多大一包，给你们看一下哈。50片的话这么大的一包哈，这个就是50片的量，总共的话有450克哈，450克。这个豆干发货的时候全部都是抽真空哈。全部都是抽真空，然后用泡沫箱加冰袋给你们一起发货的，所以你们放心去买哈。购买了2单送辣椒送辣椒面是什么辣度？中辣哈，中辣。2单的话送中辣，送2包中辣的辣椒面哈。买1单送，买1包50片。卡就这不动，你们看到屏啊？我这一卡就不动，我以为是 WiFi 卡，哪里是卡？直接是他自己卡。他们能说明2个记录不到了嘛？是。他还没记录到了嘛？是。你看嘛，直接不动。2000多一卡又1000多了哈，你把卡成1400了。现在涨的是1号哈。有人说不卡嘞？哪的嘛？看到没有？看上面，现在不卡了嘛？不是，我是说有人他说不卡，他说他一直在不卡。我没说是他一直不卡，我是说有人家。现在他也不卡了。现在本来就不卡了啊！因为人家讲是他没讲过现在的，那倒是。从2000人一讲都掉到1400，你看不见是不是嘛？还在给整人卡不卡？你还怀疑没有卡？哎呦，真是，还怀疑没有卡是吧？稳度不得任何问题。看到没有吗？稳度不得任何问题。